收到粉丝家的机器，拆开一件惊喜。清洗保养调试上下盖错位。OK， 咱们看一下，一个17年的，这家是一个黑冰的瓦，你看中间间隙特别大，然后铰链有拉伸，你看都盖不住了。就是调一下铰链，然后给它做一下清理。咱们先把外壳清理一下。你看，这个铰链已经变形了，怼进来了，得给它敲一下。一条线，然后给它换一个新的铰链针。OK， 稍微的话，把下面2次铰链给它稍微加紧一下，基本上是没有间隙。这种的话，铰链磨损的不是很严重的，一般的话稍微调一下就很好了。这个角稍微有一点点，咱们敲一下4号铰链。轻微的话，咱们敲铰链的时候一定要轻一点，不要用力。好的，现在给它内胆做一个清理。OK， 你看火花特别好，是不是？好的，祝大哥永吉愉快。